还有芝麻，昨天我有在社群说家里停电，所以延到今天上传。结果今天好像不知道哪里故障，变成无预警停水，还让不让人做事啊？赶快做完片，要先去有水的地方待一下了。今天故事是由依依提供的亲身经历，感谢他的提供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要投稿鬼故事的话，连结在下方说明栏哦。这样你们真的就会订阅了吗？这几天我又开始咳嗽了，而且咳得很严重，让我不禁想起5年前发生的事情。5年前的某一天，我突然开始咳嗽。小感冒我通常是不会去看医生的，都放着让它自然好。然而这次却咳了整整1个月，而且这1个月越咳越凶，后来甚至咳到喉咙出血，同事被我吓到，叫我赶紧去看医生。当然那个月我是会紧张的，想着年纪轻轻的我该不会得了什么不治之症吧。一开始先去了医院检查，医师们都说我没事，至于为何咳嗽没医师说得清楚。后来去看了中医调身体，怎么也调不好，大小医院都被我跑遍了，也没有个结果。这段日子咳嗽的症状完全没有改善，但除了咳嗽，其他身体方面都与常人无异。而就在某个周六的早晨，我做了一个梦。这个梦境其实我常梦到，梦境内仍然是有个独木桥，下面有一片湖水，空气非常的寒冷，天空也一片灰蒙蒙的。对我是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地方。每当做这个梦时，我都只是站在原地看着，没多久我就醒了。然而这次却不一样，虽然有意识，但我身体完全不能动。梦里的我已无法走路，头垂得非常低，只有眼睛可以移动。而我的左右手各有一位女性扶着我前进，她俩长相完全一样，短发的中性女性。2位都穿着女生的短裙西装，一套黑色，一套白色。我们走向了湖边，当时我的心里忐忑地想着，我该不会要投胎了吧？湖边的两岸，其中一边有一整排的茅草屋，每间茅草屋都非常的高，而每栋茅草屋外都有很多人在排队，男女老少都有。他们也都低着头不说话，整个区域都异常的安静。而湖的另一岸全是摊贩，可是摊贩前却一个客人也没有，不知道他们在卖什么。我被他们2个带到其中一间排满人的茅草屋前，但他们直直往门前进，直接插队把我带到最前面。进入了茅草屋后，低着头的我看到一个裙摆站在我面前，因为无法抬头，也看不见他的样子。这时我感觉我的头被摸了一下，摸完后像是被治愈般，我的身体就可以动了。我抬起头来看着他，但我却看见一个非常高、非常高，高到看不见脸的人。这茅草屋虽然很高，但不至于塞得下这么高的人吧？还在傻眼时，我又被他们2人拉了出去。虽然我已经可以活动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完全没有想开口问任何问题的想法，而且身体也不由自主地跟着他们走着。我们过了桥，来到满是摊贩的湖的另一岸，并走到最尾巴的摊位。尾巴摊位是一对老夫妇看管着，但他们前方并没有摆放任何东西。此时，我旁边的白衣女开口问道：“1000块换多久？”老妇拿起一个算盘，摆弄了几下。1000块换5年。然后白衣女向黑衣女使了个眼色，黑衣女从西装口袋里掏出了一张黄色的纸，递给老夫妇。此时，老太太对我说：“周小姐，把手伸出来。”他们松开我，我伸出双手，并在一起举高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要伸出双手，而不是1只手。只是我就是这么做了，好像原本就知道她要给我什么似的。而老太太不知道从哪拿出一个超级大的铜板，铜板上写一个5字。我捧起铜币，完全没有重量。还在疑惑着这铜币是干嘛的时候，我就醒了。
而我的手呈现捧着的姿势，就好像我真的接过了什么似的。而当天我的咳嗽完全好了，就好像完全没发生过这件事一样，连同事都觉得很神奇。就这样，一直到了最近，已经满5年了。我生日那天后，很诡异的又开始咳嗽了。但是那次之后，我也没再做过那个梦。后来去问了公庙，庙里的人说，那可能是我因果的欠款，而那1000元是我累积来的德，用来还款用的。这是我国中时钢琴老师跟我诉说的真实故事。国中时我学过一段时间的钢琴，由于1个礼拜只上1天课，所以每个礼拜只会见到老师1次。这天，老师脸色看起来特别惨白，眼下还挂着重重的黑眼圈，像极了生重病的病人。他本来说着没事，但在我不停询问下，他才娓娓道来前几天发生的事。上个周末，他与朋友2人开车下南部玩了2-3天。因为2人有个共同的女生朋友，刚好在当地的某个荒废度假村拍戏，可以去那里找她，顺便下榻在度假村附近还有营业的饭店，等结束后再3人同行开车回台北。但当天由于到南部的时间已经很晚了，老师与朋友2人决定先去饭店休息，隔天再与朋友见面，顺便一起吃早餐。那间饭店是有点古代式的风格，看上去有种说不上的诡谲。由于隔天要早起，2人从北到南开下来也累坏了。你先去洗吧，老师对着朋友说着。等待朋友洗澡的同时，老师打开电视看着，努力让自己不睡着。可在看电视的同时，他一直觉得有人盯着他看，但巡视房间好几次也没有任何异样。后来朋友洗好出来后，他也进去洗澡。洗好后，老师睡在靠厕所的床，而朋友则是睡在靠窗户的床。阿胜，阿胜！夜里，朋友叫着老师的名字，把刚入睡的老师叫醒。怎么了？老师睡眼惺忪的睁开眼。没有啦，我想问一下，现在几点了？老师疑惑了一下，然后看了下手表，1点多而已，赶紧睡吧，隔天要早起。说完，并转头继续呼呼大睡。又过了一阵子，阿胜，阿胜！朋友又将所睡的老师叫起，干嘛？